提醒很多的女性朋友要特别小心了。台北市呢，最近出现了让人这个相当惊恐的美工刀之狼，他是埋伏在女性公厕里面，然后呢将女性性侵害，把人家的财物搜刮一空，甚至呢在性侵害之后还拿着相当锋利的美工刀来凌虐这个女性啊，也就是在她的胸口呢画一个大大的叉叉，造成人被害人身心严重的受到创伤。在台北市环河南路靠近西门町的这间公共厕所，尤其在晚间八点多，人车来往还相当多的时候，却发生害人的性侵害案件。当时28岁的女业务员正要骑机车回家途中，一直想上厕所，就停在马路边，进入这间公厕最里头的坐式马桶间，结果连门都来不及锁，就被埋伏在里头的男子挡住门板，挥舞美工刀喝令他不准叫，不仅性侵害，还把皮包里的10000多元现金搜刮一空。更狠的是，还以美工刀在被害人女子胸前划擦，当场血流如注，造成女子伤重，花了好几分钟才走得出来求救。而不巧的是，原本对面每天都有人在泡茶的庙宇，案发当时正好都没人。通常讲冇人啊，住些一工两工都经营啊，有门贵啊。啊，住刚才找到住些啦，我只要等说有建设了，唔得发生代志。歹徒是不是熟悉附近的环境，所以才挑公庙人员下南部进香的时候下手？警方根据被害人描述，美工刀之狼大约40几岁，秃头，身高大约166到168公分左右，权力气凶。而根据犯罪学者指出，在被害人胸前画擦是一种仪式行为，证明自己可以掌握全程。警方也提醒妇女上厕所时要挑选人多明亮的地方，最好有人陪同比较安全。中天新闻詹品宏、李小玲台北报道。